大家好，本影片要来介绍原子输入系统。我的程式的原子输入方式相当多样，以适应不同的输入需求。为了方便讲解，我使用了一个包含3个水分子跟3个乙醇的系统来作为范例。我们更进一步来看一下 molecules.csv 档案，可以看到每一个的原子编号以及该原子所属的分子。在这个档案当中，水分子的名称叫做 H2O， 那乙醇的名称我们取其英文 ethanol 的简写，以 ET 来作为表示。为了能够让大家实际看到原子输入的结果，我们特别准备了一个名为 AtomTest 的程式。这个程式唯一的功能就是输出选取到的原子编号。而其他用于实际计算的程式都不会输出原子编号。这个是因为系统如果有上万颗原子的话，编号输出会非常的吓人。我们把 molecules.csv 档放在旁边来供大家参考。首先，我们先使用 atomtest.py， 然后引入 postcard。我们接下来会一个个讲解每一种的输入方式。首先来看最基本的输入方法，也就是单独输入原子编号。如果说想要选取编号0的原子，直接输入0。如果说想要选取编号30号的原子，就输入30。抓取系统中所有的原子，不用输入所有的原子编号，只要打入关键字 ALL 就可以全部输出。如果只希望选取特定的元素，比如说只抓取氢元素，打 H 就可以把所有氢元素的原子都抓出来。区间输入也是非常重要的功能。选取编号8到编号11的连续原子，输入8:11，就可以抓取这个区间的所有原子。区间输入可以用在输入锂金属的时候，我们想要了解最上面的这一层，我们稍微看一下它的排列规则是438、439、440、441、442、443，一直排到473号，全部连号。我们使用 AtomTest 来抓取这个系统最上层的锂金属原子。可以输入438:473，这样就可以抓取锂金属最上面的这一层原子了。还可以每隔几号取一个原子，例如说想要从8号到16号，每2个取1号，那就会输入8:2:16。应用上同样是锂金属表面，因为有时候编号不是像这个系统是水平的编号，而是垂直的编号。例如说438、439、440、441、442。如果说要抓取最顶层的原子的话，那就需要每5号要取一个，才能够选取顶层所有的锂金属原子。想选取最后几个原子，可以使用复数从后往前数。例如，想要选取最后3个原子，输入-1，就可以抓取最后的3个原子。选取某个元素，又想要排除掉其中的几个原子，就可以用到 except 这个指令。好比说，选取氧元素，但是排除掉编号30的话，就可以使用 oxygen 下底线 except 下底线30，就可以排除掉编号30的氧原子，只留下31、32、33、34跟35。若排除掉的原子超过1颗的话，就用下底线来分开。例如说，不要编号31和32的话，就输入 oxygen 下底线 except 下底线31下底线32，这样子就会把
编号31跟32的氧给排除掉了。刚刚我们讲解了以原子编号和元素种类为基础的输入方式，接下来要进入以分子为基础的输入环节。首先引入 atomtest.py 这个程式，再来是我们想要读取的资料 postcard。由于这一次我们想要引入分子群组，所以说必须使用 molecules 这个标签，并且把 molecules.csv 也就是这个档案把它给引进来。接下来我们就要开始介绍以分子为基础的输入方式。我想要研究所有的水分子，那么就是 MOL 下底线 H2O， 这样就会囊括所有的水分子的原子编号。有时候只想输出特定的水分子，例如编号1的水分子，除了使用原子编号去选取以外，更有效率的是使用 MOL H2O 中的编号1，这样子就可以把编号1的水分子给选取起来。还可以将分子和元素选取结合起来，输出所有乙醇分子当中的氧元素，就输入乙醇当中的氧元素，这样子就只囊括了30号、31号跟32号，也就是乙醇所有的氧原子。最后要将 MOL 跟 accept 合并起来。若想包括所有乙醇分子，但不要编号1的乙醇，那就先输入乙醇 accept 编号1。只有编号2和编号3的原子有被选取，排除掉第一个乙醇分子的所有原子。这里要讲 accept 背后的演算方式，左半边和右半边，只要是刚刚所介绍的输入方式都可以被接受。accept 会将左半边的原子当中符合右半边条件的原子排除掉，选取所剩下的部分。除了系统内建的指令来指定原子之外，还可以自己定义元素名称，让原子输入记录更为易读。还可以用于 classical MD 的格式转档，例如说 EC， 它这里有一个碳酸根，所以这里呢是双键氧，这两个是单键氧。而这两种元素的带电量跟长程作用力常数不一样，所以在 classical MD 当中，我们会当作是两种元素来看待，可以透过 element file 这个标签来修改元素名称，使其不会混在一起。而这一次系统呢，是一个纯电解质系统，是由 EC、ENC、PF6 以及 TFSI 所组成，而这个呢，只是它系统的一小部分，它完整是长这个样子。再来示范如何使用 element file。我已经使用 neighbor.py 生成原子的环境。以 EC 的两种氧为例，我们把双键氧改名为 O2。先建立一个新的档案 element file， 我们更名为 O2 冒号空格，把双键氧给贴上去。再来是单键氧，取名为 O1 冒号空格单键氧。刚刚取的新名称只能包括字母以及数字，其他符号都不被允许。冒号空格后面的输入方式，除了使用原子编号，
并以逗号来分隔来选取原子之外，刚刚所介绍的输入方法也都可以。我们将编号1的 EMC 取名为 EMC， 来作为一个新的分类。存档之后，以 Atom Test 来测试它的结果。引入 Postcard， 然后由于 Element File 它里面有用到分子相关的资讯，因此我们要使用 Molecules 标签将其引入，然后引入 Element File 标签，然后把这个档案给引进来，输入 O1， 它就可以跑出单键氧 ，O2 就可以跑出双键氧 ，EMC 就可以跑出第一颗 EMC 的原子编号。刚刚所有讲解的内容都已经整理在这张简报上，请各位自行暂停阅读。后续的内容几乎每个单元都会用到这个输入系统，都会出现这张简报。这张投影片展示的是原子输入指令。基于这些原子输入指令，我一共设计了3种模组，以下让我一个个来介绍。第一个称之为单笔输出，因为它一次只能输出一笔数据。这里有提到，它可以输入刚刚允许的所有方式，可是不能够出现任何的分隔符号，好比说空白或者是逗号，它会告诉你无法辨识，并且忽略刚刚的输入。我们以这个界面反应系统作为例子，排除掉锂金属。所以说要输入碳、氢、氧、氮、硫、磷、氟，这样子它就可以把原子整理成一笔这样输出，会出成一个 molecules.csv 的档案。之前在介绍 RAP 系列的程式时，有讲过 Atom File 标签，它可以在档案中输入原子，然后以标签的方式引入。因为有些情况不适合使用互动界面，一定要使用 Atom File 标签。这部分在介绍 RDF.py 和 Ligand Trajectory.py 时会详细说明。首先，先建立一个档案，名字叫做 Atom File， 就好像在使用互动界面一样，输入碳、氢、氧、氮、硫、磷、氟。在刚才的指令当中，加入 Atom File 标签，并且引入档案 Atom File， 它呢就会先输出刚才的你输入的内容，这样子它就会跑出 molecules.csv 档。如果说我想要选取所有的原子怎么办？我们这一次换成电解质的系统来说明。我们同样使用 Atom File 的方式来输入，创建一个档名 Atom File 2， 输入 ALL 就可以了。然后使用刚才的指令，把档名化成 Atom File 2， 这样子它就会选取所有的原子了。第二种我称之为批次输出，一行接受多个原子输入指令，会输出多笔结果。所使用的系统是界面反应系统。想要了解溶剂、盐类、锂和氦的电子分布，以 charge.py 作为例子。这上面的资讯栏提醒你要以逗号分隔，并且每一行都会输出一笔结果。一开始先输入溶剂，然后是盐类。我们要输入的不是阴离子，而是阴离子再加上阳离子。可是这里只会引入阴离子。我们呢要删除第二行的内容，就只要输入 clear two， 这样子就可以把它删掉了。然后呢，换上正确的阴离子再加上阳离子的内容。锂金属
以及氦层。这样子它就会输出四个大区域的内容，第一个是溶剂，第二个是盐类，以此类推。AtomVal 也同样可以适用于这个模组。我们先创立一个新的档案，名字叫做 AtomVal， 然后把刚才的输入方式再输入一次，然后引入 AtomVal 标签，并把刚才的 AtomVal 这个档案给引进来。这样子呢，就可以建构出跟刚才一模一样的输出结果。第三种，我称之为多区块批次输出。这种程式都有 Center Atom 跟 Major Atom。我所使用的系统是界面反应系统。想要了解氟对锂金属、EC 的氧、EMC 的氧对锂金属的键结情况。我所使用的 script 是 bond.py， 上面的资讯栏提醒你有2个区域，以空白键来进行分隔，然后每一个区域都接受多个原子输入指令，并且以逗号来进行分隔，每一行都会输出一笔结果。第一笔先输入氟对锂金属 ，EC 的氧。EMC 的氧对锂金属。假设我第二行输出错误，那就输入 clear to， 把第二行删掉之后，再补上正确的。这样子它就可以输出2笔独立的数据，第一笔是锂氟键，第二笔是锂跟溶剂中的氧的键结。AtomVal 也适用于这个模组当中。我们首先创建一个档案，叫做 AtomVal， 把刚才的输入再来一次，然后引入标签 AtomVal， 再加上刚才的档案名称 AtomVal， 这样子就会跑出跟刚才一模一样的输出内容了。由于原子输入系统具有极大的灵活性，能大幅简化复杂的选取工作，还能够从外部更改元素的名称，因此特别做一级说明。允许的指令相当多样，如果无法掌握所有语法，输入原子编号是最基础的办法。以上就是这一部影片的完整内容。